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这一期的 DO Moon 时超多。今天我们教大家做甘草莓汁水果，为大家准备的材料有西柚、西瓜、哈密瓜、菠萝、火龙果、芒果。我们准备了甘草，将甘草洗净，沥出水分，将甘草放进锅里面。加500克到600克的水，开中火熬制甘草水。水沸腾时，将火关掉。因为开水水温还很高，将甘草水晾冷，留汁备用。依次放入水果，倒入甘草水，将水果浸泡在水中。敷上保鲜膜。将准备好的甘草水果放入冰箱内，入冰箱冷藏3到4小时，使水果充分吸收甘草水分。拿出冷藏好的甘草水果，揭去保鲜膜。接下来淋上我们准备好的梅汁，将水果完全浸泡。酸梅汁可以在超市或者网上购买，当然也可以用酸梅粉替代哟。富含柔软的膳食纤维，甘草莓汁水果就做好了。大家拿出水果做起来吧。喜欢酸的可以多加点梅汁哟。